立法院社福及环卫委员会昨召开红十字会法专法存废及其影响公听会，永渡律师黄定颖质疑红十字会六亿元募款经费人间蒸发。上次跟王总会长在公视同台有提出这个资料，我到卫福部的网站，我到昨天再去看，那我有后续有接到我们的这个处长的电话说他们根本没有这个六亿元的募款经费，但是到目前为止，卫福部的官网上面还有这个红十字会六亿元的这个项目，而这个项目人间蒸发，因为红十字会说根本没有存在，但是我们的官网上面，卫福部官网上面还有这个六亿元，那就有两个问题的存在可能。第一个问题，是不是卫福部有登载不实的问题？如果说红十字会讲的是对的，那如果卫福部没有登载不实，是不是红十字会有六亿元是不明款项人间蒸发？但是我们经过内部的这个查证确认，在这段期间是没有进行任何的募款的活动。那我们也不了解为什么卫福部的公益券募管理系统里面会出现这样的一个资讯的误载。委员说有关于这个六亿元的事情，这个是年代久远嘛，因为上面记载大家都看得清楚，是1995年12月跟1996年之间的事情。第二件事情呢，我们组织再造这个部会之间的移转的一个问题，所以我们会尽速回去了解。礼拜六回给卫环委员会，就是正式公文行给卫环委员会，告诉我们正确资讯是什么。那如果主管机关如果是你们有误指的话，我想这个部分你们要负起这个行政上面的责任。